酸辣顺滑的凉拌粉丝你一定要试试。胡椒炒太老来上一盘，好吃又下饭。这两个粉丝，这个是龙头粉丝，这盆里边倒开水，没过这个粉丝就可以。先把料调一下，蒜末，1勺白芝麻，1勺辣椒面，往里边浇上热油，再来调一下味儿。生抽2勺，这个味达美味极鲜1勺，米醋1勺，这是白醋，来1勺，白糖来一点，盐先少来一点，一会儿再加点这个松茸鲜，鸡精、味精都可以，搅拌均匀。这个粉条泡10分钟就可以，中间有一根线，从中间给它揪断，正好就不用切了，就揪断。然后给它过一下凉水，黄瓜丝，泡好的粉丝，粉丝给它控干水分，胡萝卜丝，焯过水的木耳，加上香菜，不喜欢吃的不放，调好的料汁倒进来。每次都觉得辣度不够，再来点自己熬的辣椒油，再给它抓拌均匀。这个可以根据自己的口味后面再做调整。这个里边我觉得不够酸，又加了点米醋，盐味不大，又加了点盐。夏天拌上这么一盘可是太香了。再尝一个，妈呀，真的太好吃了！感谢收看，下期见。